各位加入伙伴大家好，我是 Benson。 那我今天呢特别就是想说跟大家沟通两个观念，那这两个观念如果你能够理解的话，我想针对经营爱多美这一关会特别的笃定，而且呢会非常的有信心。那第一个观念是什么呢？如果我们今天想象有一家干妈店它的店呢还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它童叟无欺，而且东西卖得物美价廉。你认为如果你是这家店的店长或是老板，你的东西会卖得出去吗？还是卖不出去呢？回头去想一想，如果假设有这么一家店你是老板，而且这家店就是童叟无欺，物美价廉，那当然想当然因为这样这个缘故呢，你的产品你里面卖的东西一定会就是声名远播嘛。那如果你是店长，你觉得你这家店的东西卖不出去吗？回头我们再来想一想我们的爱多美爱多美它也是主打就是童叟无欺。怎么说呢？不管你是先来后进你是年轻的老的没有位阶的甚至位阶高的，你只要进来之后呢，每一个人买产品的价钱都是一样的基本上就叫做童叟无欺价格一致，不因为位阶不同或是先后的顺序而有不同。那再来呢，我们主打的就是产品非常的优质，而且价格非常的漂亮就是所谓的物美价廉。那借着现在的网络的那种传播现在到13个国家，想当然呢声名远播嘛，现在各个国家都知道爱多美有这么一个网络商场。如果说你是这一个网络商场的经营者，你会因为不晓得爱多美的产品物美价廉而且童叟无欺而卖不出去吗？我觉得这个部分你一定要认清楚因为我们的产品有绝对的优势在，所以卖得出去卖不出去这件事情，我觉得就是攸关于你对公司的产品认不认识、了不了解，甚至你对产品的掌握度呢是不是有到达一定的水平以上。如果你不曾使用过，或者是说你只是说说而已没有真正的去体会产品所谓的优质在的话，我觉得你对产品的信心没有，想当然你去跟别人谈爱多美的时候，物美价廉这四个字也许会从你的嘴巴讲得出来，但是呢感受不到你的热情，你也没有那么强烈的那种雀跃兴奋激动的心情在。因为唯有真正使用过爱多美产品的才知道它的产品是多么的好，我觉得这一点你务必回去之后好好想一想。那第二个呢，第二个爱多美可以经营的部分第二个主要的原因就是我们有一个特色，就叫做一地注册全球连线什么概念呢？一地注册全球连线就是说你在一个地方注册起全世界就是全球连线，而且是无限代基本上简短的来讲就是全球连线无限代，就是从你第一天开始经营起你的会员数会因为你的那个位置无限延伸，不管到哪一天哪一日。就像是大 V 跟周浩老师他们在玩的那种方式他们经营的那种方式叫做扑克牌理论，就是你怎么翻就一定会翻得到 H 的概念。所以说你如果能够坚持的久总有一天只要你的两边各出现一个 S， 各出现一张 H， 差不多爱多美就做完了。这样的概念，这样的想法，我不晓得你听懂听不懂。不管你现在的团队的运作是多么的顺利，多么的不顺利，只要坚持下去，哪一天只要抽到 H， 左边又一个，这个事业基本上来讲就完备了。那我简单提出这两个想法你回头想一想，如果你真的能够理解，真的能够懂，那就恭喜你了，谢谢。